现在收看的是澳洲东北同乡会电视台。中国传统的中秋佳节，对于远在南半球的华人来说，却是开春后的第一个节日。花好月圆是亲人团聚的日子，在澳大利亚的悉尼也是拥抱春天的好时节。每逢佳节倍思亲，我们这个东北同乡会海外的这个我们的老乡们，是我们这个8月15啊，是我们大家团聚的日子。我们今天啊搞一个游轮，就是为我们的会员们，为我们的老乡们，搞一场这个聚会。2019年9月14日，由澳大利亚中国东北同乡会组织的中秋游轮聚，又一次把悉尼的东北老乡聚在了一起。人们凑在一起欢笑畅谈，品尝美食。虽然远离家乡，但东北老乡们聚在一起，感觉像是回到了家里。非常开心啊，我们欢聚在这个豪华游轮上，感谢那个东北同乡会给我们这次跟老乡一起相聚的这个机会。今天这个菜肴非常的丰盛啊，地地道道的东北肘子，还有家乡的水饺，然后呢海鲜。在悉尼港徐徐的海风吹拂下，大家展开了中国国旗，遥祝祖籍国的父老乡亲中秋快乐，以此寄托海外东北老乡的思乡之情。8月15就是团圆的日子嘛，那也是周围都是老乡，觉得格外有一种回家的感觉。我们毕竟是海外游子嘛。游船虽然漂亮，但有些东北老乡们还是改不了席地坐一圈喝小酒的习惯。平常都很忙，然后好不容易啊，趁着这个聚会的时候，大家在一起畅所欲言，非常开心。兄弟姐妹、老老少少，非常开心，好像就到家里，像回到了家的感觉。真会讲，真会讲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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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说两句，没听见。游戏项目更是高潮迭起。副会长冯阳那思维敏捷、幽默风趣的主持，逗得大家一阵阵的捧腹大笑。老乡放得开，玩得开啊！这是缓解压力的一场活动，不要有任何的思想抱负啊，没有问题。你即使爆了，他也不会赖上你的，但是赖不赖上我也不确定啊。所以郑哥你要小心了啊，你那好几十亿的财产可能就没有了。跟他们说一声，你好帅，来说一声，快点。大船的底下见证了这五对新人的拥抱啊！好了，我们现在喊数了，五，这个环节叫做喝啤酒比赛啊。好了，大家准备好，我喊一二三就开始喝，一二开始，加油加油加油，第一名好了，哎呦我这个太快了。跟我们赞助的我们的游戏一起合影，一起合影，来加地了啊。好了，准备好啊，5、4、3、2，开始，加油！好了，继续献上我们的奖品。来，为了组织这次活动，同乡会骨干们真是煞费心思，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纷纷赞助服务老乡。这肯定不够，那我去那哪儿？我去那个扣子旁边买就行了。扣子有扣子，有。那边灯管那儿有扣子。那些垃圾不好弄，赶快买吧。使这次活动得以顺利的举办。从事餐馆行业的，我们从国内或者是从香港过来的，我们来到澳洲都是离乡别井，然后我们很珍惜这个平台。是，首先也感谢我们的崔会长，这次给我们赞助了50个肘子，已经切成片了，所以大家可以品尝我们东北的东北正。
正宗肘子。也感谢我们的荣誉会员，我们的 William。那么他赞助的是烧鸡啊，是我们东北的烧鸡，一共赞助了22只烧鸡，但是昨天晚上他吃了一只。东北老乡们通过中秋团聚，真正感受到了同乡会这个大家庭的温暖。我觉得东北同乡会是一个很靠谱的一个团体，很好的一个平台，大家都很用心来支持这个协会，祝东北同乡会一切顺利，祝大家中秋愉快。您现在收看的是澳洲东北同乡会电视台。